尊贵的长城灵魂 S2000 车主们可以看过来了，凯威格针对灵魂 S2000 单独开发的手机在底座即将和大家见面。这条视频将整个完整的安装教程呈现给各位。首先，我们车主们找到我们车把龙头正中间的装饰盖板，使用撬棒从它的顶部轻轻将它取出。取出盖板之后，我们在盖板的底部找到一个平整且居中的位置，一定要居中。提前定位，定好位之后，我们在中间钻个孔即可。那么这个孔位的直径来自于我们的1/4螺丝口的直径，这个螺丝的直径是6.15毫米。那么我们在居中位置钻孔的时候，钻个6.2毫米至6.5毫米之间，其实都是可以的。钻好孔位之后，拿出我们的英制1/4螺丝，带着垫片从我们的盖板下方穿出，再拿出我们的球头底座与螺丝相连接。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就已经可以用扳手将螺丝与球头连接紧固。固定好之后，我们整个装饰盖板就已经可以装车还原了。拿出我们的手机支架的固定夹臂去连接我们家任意一款手机支架，其实都是可以的。今天拿出我们的旗舰款支架 M43，球头连接，夹臂拧紧固定，可以跟随我们自己车主的各自的坐姿以及视线角度来进行到一个合适调节。其实调整好之后，那么我们整个手机支架的安装过程就已经完成了。